不睡觉冠军。天黑了，该睡觉啦。咦，今天的森林可真奇怪，没有一只小动物待在家里。大家都去哪儿了呢？快瞧，原来大家都聚在这儿呢。咕咕咕！森林第一届不睡觉大赛就要开始啦！猫头鹰裁判高高地站在树枝上，宣布比赛规则。一共有3位选手参加比赛：大笨熊、跳跳蛙和慢慢龟。谁最后一个睡着，谁就是不睡觉冠军。哇，不睡觉冠军！不睡觉，不睡觉！咕咕咕！比赛开始。我有不睡觉的秘密武器。大笨熊自信地抖抖耳朵，从身后掏出一杯绿油油的超浓苦苦饮料。苦饮料提神又醒脑，困的时候舔一口。哎呦喂，苦死熊了！大笨熊苦得直吐舌头，熊脸皱成一个大肉包。只要有苦饮料在，我就不会睡着。不睡觉冠军肯定是我的啦！我也有不睡觉的秘密武器。跳跳蛙骄傲地挺挺胸膛，看呀，他的身后放着一张巨大的大蹦床。跳跳蛙啪叽跳上大蹦床，一边蹦一边唱起了歌：呱呱呱，快来蹦蹦跳，耶！呱呱呱，越跳越精神，呱！没有精神跳跳，很想睡觉，跳跳跳跳跳，不睡觉，冠军就是我的。轮到慢慢龟了，慢慢龟不好意思地挠挠脑袋。我的秘密武器比较简单。慢慢龟慢腾腾地端出一盆冰水。我准备了一盆冰水，如果困了，洗把脸就好了。咕咕咕！看来大家都做了充足的准备呢。不知道谁能坚持到最后，拿到不睡觉冠军呢？比赛缓慢地进行着，1小时过去了。大笨熊喝了1小口苦饮料，跳跳蛙活力满满的蹦蹦跳，慢慢龟盯着冰水盆发起了呆。2小时过去了，大笨熊咕嘟灌了1大口苦饮料，跳跳蛙蹦蹦跳的速度越来越慢，慢慢龟开始往脸上哗啦啦泼冰水。3小时过去了，大笨熊揉揉眼睛，打了一个大大的哈欠。好困啊！我想睡觉。不行，不能睡，我还在比赛呢。困了，赶紧喝苦饮料。大笨熊连忙举起苦饮料往嘴里倒，呼噜呼噜，咕嘟咕嘟，一口气喝掉了大半杯。跳跳蛙伸伸懒腰，也跟着打了个大哈欠。呱呱呱！我好困，好想躺着睡大觉呀。不行，不能睡，比赛还没结束呢。蹦床，对，困了，赶紧蹦蹦跳。跳跳蛙连忙甩甩脑袋，努力地在蹦床上蹦过来跳过去。慢慢龟也慢吞吞地打了个大哈欠。
好困啊！困了就洗脸，洗脸。哎呀，慢慢龟实在太困了，一不小心脚一滑，手一抖，摔了一个大跟头，整只龟都扑通掉进盆里，直接泡起了冰水澡。连台下的观众们也跟着打起了哈欠呢。比赛继续进行，10分钟，20分钟，30分钟，台下的观众们一个接一个的睡着了。时间1分1秒的过去。嘘，仔细听，好像也有选手睡着了。呱！哎，怎么有3种不同的呼噜声呀？难道说……只见大笨熊4仰8叉地躺在台上，呼噜声都快和打雷一样响了。跳跳蛙摸着肚皮，也跟着打起了小呼噜。慢慢龟泡在冰水盆里，睡得别提有多香了。天哪，他们都睡着了。猫头鹰裁判，谁才是不睡觉冠军呀？这个……唯一没睡着的猫头鹰裁判为难地直揪脑袋毛。3位参赛者是同时睡着的，谁才是不睡觉冠军呢？猫头鹰裁判看了看睡着的大家，再瞅了瞅没睡着的自己，大大的圆眼睛蹭地亮起来。大家都睡着了，可我还没睡着呀！咕咕咕！真正的不睡觉冠军是我，猫头鹰裁判。呱！晚安，大笨熊、跳跳蛙和慢慢龟。晚安，亲爱的宝贝。